秋天玩什么鱼？当然是螃皮。走，兄弟们，今天又到了新鱼。哦，哎，养鱼人不是在买鱼，就是在买鱼的路上。又是这么一大箱。我这个水源没缸，我始终觉得还是养一点小鱼好看。那么这次呢，我买的是一些青鳞鱼，还有漳州起司鱼。那我们接下来就去开箱。每次买鱼开箱就跟开盲盒差不多，因为我们始终不知道里面的鱼到底怎么样。不过目前来看，这一箱里面的鱼没什么大问题。这个呢是我买的青鳞鱼，它们的状态呢也都还挺不错。那接下来就全部把它们放到周转箱里面，等一下好给它们过温过水，消毒检疫。当然了，既然买鱼肯定不可能只有这么几条，这里还有3箱，我们继续开。塞得这么紧吗？拔不出来。喂，什么情况？第一条就挂掉了。我感觉有点危险，看一下其他的鱼怎么样。这里没什么问题。这一带呢？这一带没什么问题。哦，这里又死了一条。这边这不用看了，这一条肯定死掉了。其他的好像都没什么问题。死了3条，不过其他还有几条状态不是很好。这箱子里面有好几条状态都不是很好，赶紧氧气给它们打起来，然后呢加一点鱼缸里面的新水。中间过温过水的视频呢我就不去拍了，直接给大家看一下它们入缸后的状态。我这个水杨梅长得是真的好，大家看一下，上面长满了这个花苞，还有很多没有来得及开的，现在已经开过一批了，这是算第2批了。基本上每一个树枝上面都挂了这个花朵。为什么你们都说水杨梅很难养呢？我觉得水杨梅真的很好养，直接往鱼缸里面一放，你看它就长得这么茂盛。还有这个小花拳真的很好看，大家看一下，而且它们的互动性也非常的好。给大家看一下其他鱼吧。不过新入缸的这些鱼呢，颜色基本都没有恢复，最少要养它好几天，它们的颜色才会慢慢的恢复过来。等后面它们的颜色都恢复了之后，我再给大家出视频。